特别声明：本文由新奇文化团队原创文章，全网推送，禁止转载抄袭。如有发现，必将严肃处理。谢谢。每日新奇军事文化第18177。众所周知，在叙利亚境内有着众多来自各国的军事力量，有的是为帮助叙利亚政府军打击叛军分子而存在，有的是为了支援叛军分子而存在，也有的是为了自己的野心而存在。作为叙利亚最重要的两个盟友之一，伊朗在叙利亚的军事部署一直对叙政府军有着至关重要的作用。可以说，叙政府军取得的胜利，伊朗军队功不可没。据统计，目前伊朗在叙军事基地大概有10个，在境内部署的武器装备包括坦克、火箭炮、导弹等等大量重型武器，而伊朗在叙的军事力量更是达到了至少8万人左右。不夸张地说，伊朗士兵已经成为了叙利亚地面力量的中流砥柱，而叙利亚政府军能够不断取得胜利，并收复回被叛军控制的失地，除了俄罗斯提供的大量援助以外，与伊朗的支持也是分不开的。除了军事上的援助，伊朗还为叙利亚提供了几十亿美元的资金援助。作为叙利亚的一大功臣，伊朗也为这场战争付出了流血的代价。为了支援叙政府军，数千名伊朗士兵在这场战争中牺牲，除了是在叛军的对抗中牺牲以外，还有不少士兵是死于以色列发动的大规模袭击中，而伊朗损失的大量军事基地、武器装备几乎都是因遭遇以色列空袭而惨遭摧毁。自美国宣布退出伊核协议以后，以色列便肆无忌惮地对伊朗在叙基地频繁发动大规模空袭，致使伊朗损失惨重，多个弹药库、补给点、火箭炮和哨所等等遭摧毁，几乎给伊朗在叙部队造成了毁灭性的打击。不久前，在俄罗斯和以色列的商议下，伊朗军队撤离了叙利亚南部，并将大多数军队都调往了东部的戴尔祖尔，与叙政府军一同对该地区的叛军分子发动大规模袭击，并成功收复了近6000万平方公里的土地。然而，就在伊朗军队在叙利亚取得大捷之际，伊朗国内却出了状况，三座军事基地遭到了袭击，基地内大量弹道导弹和军火库被摧毁，损失相当惨重。